那当我们的那个网页啊，里面都去做了这个中继资料，那中继资料来讲的话，当然第一个 Google 当然会去捞这些资料。那再来讲的话，分享到 FB 的时候，你会发现到，好像还是它有时候会抓不到哦。比如说，我像这一页，我们社群媒体部分来讲的话呢，比如假设我把它贴上，好，那它还是没有抓到我指定要抓的图片 ，OK， 字距也不对，好，这时候怎么办呢？我这有给各位有个第三行这个 FB 的侦错工具。那 FB 来讲的话，它FB 它有个侦错工具，那我们把它复制下来。好，这是侦错工具来讲的话呢，这时候你要把你的网址，像我这个网址，为什么它没办法做分享？我们看一下侦错，然后它就跑。好，然后呢，它目前抓了这个网址，去核对一下对不对？好，那目前来讲的话，预设这样子，那这时候你可以把它使用什么？再次抓取。目前标题对了，文字对了 ，OK，刚刚的文字标题都改过了，这样可以。那像图片，我图片抓这一张吗？我的兄弟资料的图片，我记得我是放对岸那一张 image， 应该是文字有错误。OK， 我们来换第二页好了。城市印象，我是抓标题这一张 ，OK， 我来看一下这个。调整一下。标题跟叙述对了。好，那现在我们来看一下这个图片部分产生的部分，这个侦错工具我们换一个网址。好，那 OG 的属性我们也这样，我们看一下。那它要指定它的图片的宽度跟高度，那我们看一下它的最佳做法。它这边都有它的规范，有规毛，我们看一下。他说它图片尺寸的解析度至少使用1200到630的像素才获得最佳，至少600到315的像素来显示。像我刚刚图太小了 ，OK， 最大可8 M， OK， 再如果小于600跟315的话，人为显示可是会变得更小 ，OK， 那最小，所以理论上来讲的话，它是建议你这个高显示装置至少160最佳，然后应该使用600×315。那我们来看一下我们这张图片，这张图太小了，230×100。OK，这变成说你可能要找一个图片比较大一点的，再去把它换掉。OK， 或者是你指定别张图。那一般来讲，如果 logo 的部分来讲，因为 logo 你在页面上声音比较小，你就用 CSS 把它缩小。那原始尺寸可能要依照它的方法去把它做大一点。我看一下我其他图片，那我来指定别张好了。经典特收的这个页面，我看一下，我先回到细扫看一下我这张图。其实真的很麻烦，如果你真的要把它做成仔细，你得一页页去调整它。我记得半条还蛮大的。这个，可是我记得他好像指定说不可以太大，700K 应该还好。好，我们来看一下，看哪一张图的资讯我比较，这张详细资讯16，不好抓这平息3的这张。
好，然后我把它抓这一张。是点 JPG 嘛？哦，它有大写。平息第3章，选大写。啊，那先配合它大写。好，那我把图片改掉。哦，今年特殊这一张，这个页面，图片我把它改捞平息 view 上传。好，你上传覆盖之后呢，我们先做一次事情，就是到我的今年特殊，然后去重新整理一下。哦，然后看一下中地资料图片有没有换掉，还没换掉。哦，你可能要去到，因为目前浏览器是暂存的状态，所以必须要到设定里面去把那个进阶设定的清楚资料，好麻烦，没清楚我这个账号都重登。对，好，再重整一次。哦，重整之后呢，我们看一下 ，OK， 有捞到。好，这是平息 Dash 3的那一张。好，那这时候我再把这个页面呢，再到侦错里面再去重新再测试一次 View 的这个页面侦错。啊，也是麻烦。图片我捞到了，没有 ？OK， 好，所以这样子来讲的话呢，比如说我重整一下，重新载入。好，这个时候呢，我再把这个网址再重新再贴，重新再贴一次。OK， 这样图片就抓到我指定那一张。哎，不对啊，可是刚刚我是用平息啊，这反而抓到我之前放的那个北海岸那一张。那真是很奇怪。再次抓取，有没有搞错啊？我觉得 FB 这边也是怪怪的。他这边资料还在抓我北海岸的那张图，奇怪。看一下我的页面。有了，对，哦，所以你要反复的去侦错它，然后把它重新再次抓取，等于说应该这样讲，就是第一步骤来讲的话，我们在自己浏览页面的时候啊，你有时候你抓不到，因为你上传之后呢，你的浏览器会有暂存档，所以呢，我们必须要到我的这个浏览器的设定里面去把我的这个浏览记录先清除掉。那第二步骤来讲 ，FB 那边它也会有它暂存档，所以我必须要侦错，把它那边暂存档也清空，听懂吗？哦，所以很麻烦，所以就是说你必须要一直把它调到这个页面，你要调到你该有的定位。从两步骤，第一个你浏览器的暂存档要清掉，第二个是 FB 那边浏览器暂存档，FB 他们那边你要去清掉，然后反复去做侦错跟抓取，侦错跟抓取。那这个时候应该我再重新再抓，应该是没问题的。重整一下。哦，有了。哦，我刚刚平行那张嘛，然后这是我标题跟我的叙述，到这有问题。OK，那
有时候你可能没抓到，你可能再过个3-5分钟再试一次，也许它那边情况是不是也比较慢一点。OK， 好，各位试试看哦。